中央气象署昨天发布此报特报，预计将影响约54个小时。前气象局长郑明典今天也在脸书表示，强烈磁暴正在发生当中，预估影响包括管线电流将对预防设计起相关作用，高频无线电通讯也会有干扰，卫星定位准确度会下降达到数几个小时，而低频无线电有可能会通讯中断，极光活动最低也可以发生在磁尾45度的地方。郑明典也点出，这电力系统也有可能会受到波及，另外太空飞行器操作的系统部分有可能会导致表面导电跟追踪问题，飞行器的姿态是需要进行重新的修正。而气象署台北天文气象站昨天发布相关特报之后，也会伴随相关显著的日冕物质的抛射事件，预计从昨天晚间到今天会通过近地太空的环境，地磁扰动也会明显增强，并会持续影响大约54个小时。